东华神君飞升，华叔特带白鸟岛前来恭贺。华叔殿下不必多礼。其实本该家父亲自前来拜谒，但前不久父王为护白鸟岛出战，重伤未愈，只好派华叔一人前来。不知华叔可否当面拜见神君？袈裟方才已经飞升神界了，他老人家特意嘱咐我与师兄二人代他向诸位道别。其实，华叔此次前来还有一事相求。 想向二位师叔、剑东皇神君的遮天伞一用，抵御鹰族的一再侵犯。孔雀，这是我孔雀族圣物灵羽雀冠，愿赠与大泽山，换取遮天伞一年之用。殿下所求，只怕我等无法应允。 师尊飞升以前已将遮天伞赠予了古晋师弟，如今已是古晋师弟的随身神器，我等无权做主，还请殿下谅解。古晋？嗯。哎呀！阿姨。 再努力修炼，灵力要提升，终于可以离那个笨蛋再远一点。还可以再走一步吗？人呢？不好好准备明日下山之事，跑哪儿去了？ 真不让人省心。阿姨，殿下何须亲自走一趟？您就在殿里等着，让人传个口信。那位古晋仙君啊，自会巴巴的去找您。如今东华神君飞升，贤善上君接掌大泽山，古晋已是大泽山的主事长老，去找他一趟又何妨？ 古晋仙君，是古晋仙君吗？华叔殿下，好久不见。果真是古晋仙君，华叔特来拜访。 啊！特地拜访我。当年梧桐岛一别，我本打算来大泽山见仙君，怎奈我孔雀族与鹰族这些年纷争不断，我只得留在父王身边帮衬，便误了拜见仙君的机会。原来华叔殿下一直都记得我。我与仙君很是投缘，如何会忘？只是没想到仙君如今愈发清俊了。啊，没有吧？ 其实我今日来是为向古晋仙君道谢。谢我？当年小凤君一事，仙君没有告诉大家，其实是华叔一时兴起想看火皇玉，自己一人担下所有罪责，华叔不胜感激。仙君也因此事受到了天帝和东华神君的责罚，华叔心中更是不安。我也没受到什么责罚，就是被师尊关了一段时间的禁闭而已。哦，对了。 华叔殿下有收到我写的信吗？信？当然了，我每封都有收好。那，殿下为何？只是这些年我白鸟岛一直被鹰族侵犯，战事连连，我忧心族人，实在无心想别的事，所以才忘记了回信，望仙君莫怪。哦，不会不会，我怎么会怪你呢？孔雀族。 仙君可愿请华叔进屋一叙？哦，当然，里面请。哼！哎，来人！啊！
名字表。那以后我便叫你阿静了。原来这个就是华珠公主啊，怪不得古静每天心心念念的，长得果然是好看。阿静，其实我有个不情之请。华珠殿下哪来什么不情之请？尽管开口。当日华叔殿下在梧桐岛对阿静相助之恩，阿静一直铭记于心。只要我能帮得上，一定全力相助。其实，我想向阿静你借遮天伞一用。遮天伞？我想借来抵御鹰族进攻，一年为期，一年后我定将遮天伞原封不动的奉还。我不能，不能。遮天伞不能借。阿印，你方才跑哪儿去了？找了你半天。恕华叔眼拙，这位是……啊，这位是阿音，是师尊飞升之前收的一个弟子，也是我师妹。东华神君多年未曾收徒，没想到临飞升前竟还收了一名弟子。阿音女君，有礼了。嗯，华叔公主，恕我直言。遮天伞不能借，阿姨，我师兄自己要用，借不了。阿姐，我知这遮天伞并非寻常法宝，自是不能随意借出。可百鸟岛如今正处于旦夕祸福之间，我族人伤亡惨重，凭我一人实在无力回天，还请阿静看在当年。啊，华叔公主，实不相瞒，我师兄正要下山去妖界，去寻当年被他冲撞四散的火风仙缘。师尊是看他连最基本的镜花水月阵法都使不出来，所以才将遮天伞用来给他护身的。他现在连下军都没有修到。华叔公主，嗯，华叔殿下，不要听他胡说八道。什么叫我胡说八道？是不是你每天好吃懒做，让你修炼也不修炼？你有几条小命可以让你送啊？我问你，才不是你说的那样。华叔殿下，我知道，我知道你是担心你的族人，但你能不能也担心一下我师兄的性命？若是你把遮天伞给借走了，这个就叫做，叫做兔子头上拔什么毛，拔汗毛。阿英，你就是拔汗毛。你才学了几句人间俗语，这俗语是你这么用的吗？本来就是。阿静，原来这遮天伞是老神君留给你护身用的，那看来是我强人所难了。华叔殿下言重了。华叔今日叨扰，就先告辞了。多谢华叔殿下，仙君多多保重。华叔殿下，哎，华叔殿，回来，干什么？阿姨，跟你说了，华叔殿下，你等我一下，我送送你。哎，别捣乱，我送你啊。哎，华叔殿。嗯。